你是不是有过这种经验？前一阵子不小心中了感冒，或者是那种2条线的发烧、喉咙痛、全身没力，好不容易休息了几天，烧也退了，人也比较有精神了，感觉好像都好了，但就是有一样东西像跟屁虫一样，怎么甩都甩不掉。没错，就是那个咳嗽，是不是觉得很奇怪？喉咙也不像一开始那么痛了，但就是浅浅的痒痒的，好像有根羽毛在里面烧你。尤其是在晚上一躺下去就想咳，跟朋友讲电话讲没2句就咳到要岔气。有时候看到一个好笑的电视，哈哈一笑，马上又是一阵惊天动地的猛咳，咳出来也没什么东西，就是一些透明的口水，或是根本咳不出痰，咳到后来整个胸口肚子都酸痛的不得了。你吃了喉糖，一颗接一颗，吃的时候好一点，不吃又开始痒，也喝了市面上卖的咳嗽药水，甜甜的，喝到好像有压下去，但药效一过，咳嗽又跑出来跟你打招呼，你心里一定很纳闷，我明明感冒就好了为什么这个咳嗽就是不断根？这个咳嗽啊，真的不是什么大病，但磨起人来实在是真要命。你想想看，白天咳，整个人都没办法专心，要去菜市场买个菜，跟老板讨价还价，话都讲不清楚，要去公园跟老朋友下棋开讲，才刚刚讲到精彩的地方，就被自己的咳嗽声打断，有够扫兴。左邻右舍听到你一直在咳，还以为你病得多严重，一直问你有没有好一点。关心是关心，但听久了心里也烦。最痛苦的是晚上好不容易忙完一天，想说可以好好睡一觉，补一下元气，结果人一躺平，那个痒的感觉就从喉咙深处跑出来，让你忍不住咳到自己睡不着，可能连睡在旁边的牵手都被你吵醒，2个人一起睁着眼睛看天花板。隔天早上起来比没睡还累，眼睛下面都黑了一圈，整个人看起来憔悴的不得了。咳久了你会开始担心，我是不是肺出了什么问题，是不是身体哪里没好，这总烦恼啊，一天到晚在心里转，吃也吃不下，睡也睡不好，心情怎么会好？你觉得自己明明就没病了，却被这个小小的咳嗽搞得生活品质一塌糊涂，元气大伤，实在有够冤枉。其实啊，你不要太烦恼这个问题，我们老祖宗早就想过办法了。你这总感冒之后一直没好的前咳，在中医看来是有一个很清楚的原因的。我用一个简单的方式跟你说，你就懂了。你想想看，我们身体里面有很多维持我们健康运作的，好，水中医叫它津液，这个津液就像帮我们机器上润滑油一样，我们的喉、咙、气管、肺都需要这个好水来滋润，才会顺顺的，不会前色。那之前你感冒发烧，那个过程就像在我们身体里面放了一把火，温度很高，这一把火在烧的时候，是不是就把我们身体里面的好水，也就是津液给烧前了，烤前了？所以现在火虽然退了，烧退了，但你的喉咙跟肺就好像一块被大太阳暴晒过很久的田地，里面的土壤都乾到裂开了。这个时候只要有一点点风吹过去，像是你呼吸到一点冷空气，讲太多话闻到油烟味，这块乾巴巴的田地是不是就很容易尘土飞扬？那个飞扬的尘土就是你的咳嗽啦。因为里面太乾了，所以喉咙才会一直痒痒的，也因为水都被烧乾了，所以你才咳不出什么痰，都是乾咳。这就是为什么你的咳嗽一直好不了，因为你身体里头负责滋润的水不够了。你光是吃那些强力止咳的药，只是暂时把风挡住，但田地还是乾的，问题根本没有解决。那怎么办呢？很简单嘛，田地乾了，我们就帮它浇水啊。在我们中医一本很古老很有名的一书叫做《金匮要略》，它是一圣章仲景写的，里面就有一个专门处理这种状况的方子，可以说是为我们前兆的呼吸道下及时雨的千年古方。这个方子名字叫做麦门冬汤，你听这个名字就知道主角是谁了，没错，就是麦门冬。这个麦门冬啊，你可不要小看它，它可是我们中药里面
最会补水的药材之一，是补水大王。它一下去就能直接帮你的肺、你的气管补充水分，把那些乾涸的地方重新变得湿润饱满，就像把水浇在前列的田地里，让土壤重新变得松软湿润。但是光浇水还不够，对不对？如果你的身体很虚弱，给你再多水你也留不住。所以这个方子里还有几味好帮手，一个是人参或是党参，这两样东西是做什么的？就是帮你补气的。生病之后人会很虚，元气会不够，人参或党参就是帮你把元气补回来，让你身体有力量去吸收运用这些补充进来的水分。这就好比不只给你水，还帮你把田地的帮浦修好，让你有时候可以自己抽水上来用。再来，还有一个很重要的角色叫做半夏。半夏是个很有趣的药材，它的主要工作是降逆。什么是降逆？你看我们咳嗽的时候，气是不是一直往上冲？这就是一股不听话的气。半夏的作用就是温和的把这股往上冲的气往下带，往下顺，告诉他好了，不要再往上冲了，乖乖待在下面。这样一来，那总想咳的冲动就会慢慢平息下来。方子里还有我们厨房常见的粳米，也就是我们煮饭吃的白米。老祖宗很有智慧，知道生病后脾胃功能会变差，放一点粳米进去，可以保护我们的胃，帮助消化吸收，让整个补水的过程更顺利。最后还有甘草跟大枣，也就是红枣，这两味是和事佬，负责掉和所有的药材，让整个方子的药性变得很温和，喝下去很舒服，又能健脾益气。你看整个麦门冬汤的设计是不是想得很周到？有负责直接补水的麦门冬，有负责补充能量让你身体自己造水的人参和粳米，有负责把往上冲的咳嗽之气压下去的半夏，还有负责让大家团结合作不伤身体的甘草和大枣。这碗汤喝下去温温润润的，就像给久旱逢甘霖的呼吸道下了一场最温柔最滋养的及时雨。喉咙那种前燥瘙痒的感觉会慢慢被抚平，那股想咳的冲动也会一点一点地消失，你就能感觉到你的呼吸变顺了，可以好好的深呼吸，晚上也能安安稳稳的一觉到天亮了。这铁老祖宗的智慧组成的药材其实很简单，你听听看，麦门冬差不多20克，半夏6克，人参或用党参也可以6克，甘草3克，粳米大概10克，红枣4颗，记得要把它剥开，味道才出得来。煮法也很家常，把全部的药材放到锅子里，加入盖过药材的水，用大火先煮开，然后转成小火，慢慢的熬个40到50分钟，让药材的味道都跑到汤里面。煮好之后分次温温的喝，喝下去你会感觉到一股很舒服的滋润感，从喉咙一路顺到心口。不过这里有一件最重要的事情，你一定要答应我，仔细听好这个麦门冬汤是专门给那总感冒后期没有痰，或是只有一点点黏黏的痰，喉咙前痒的燥咳用的。如果你的咳嗽咳出来的痰是黄色的、绿色的，很浓很稠，那代表你身体里面还有火气，还有湿热，可能还有发炎。这个时候你如果喝了麦门冬汤这种滋润的方子，那就像往快要熄灭的火堆上浇油一样，不但不能灭火，还会让火烧得更旺，咳嗽会变得更严重。所以请你千万不要自己跑去中药房抓药来煮。那你该怎么做呢？最正确最保险的做法就是去找一位你信得过专业的中医师，你去找中医师，让他亲耳听听看你的咳嗽声是哪一种，让他看看你的舌头是红的还是白的，舌苔是厚的还是薄的，让他帮你把个脉，感受一下你身体现在的状况。中医师会根据你的具体情况来判断你是不是真的需要这场及时雨。如果是，他可能会开麦门冬汤给你，甚至会根据你的体质稍微加减掉整一下药材，让方子更适合你。
如果不是，他也会找出你咳嗽的真正原因，开出真正适合你的药方，这样对症下药，才能真正把问题从根解决掉，而不是自己乱试，反而耽误了病情。身体是我们自己的，是我们这辈子最珍贵的财产，尤其在生病之后，更要好好对待它，爱护它，不要因为一时的方便，或是觉得只是小小的咳嗽就乱吃药。听专业医师的话，让他们用老祖宗传承下来的智慧，帮我们把身体调养好，这才是最根本、最安心的办法。